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 大家好，我是 Dan。 2024年 巴黎 奥运 于 27号 凌晨 2点30分 在法国 巴黎 开幕时 发生了一件 令人惊讶的事情。 当天 第48个 入场的 韩国选手团 被介绍为北韩了。 根据媒体报道， 在非经济场尔市户外举行的开幕式 是奥运 128年 历史上的首次， 而且是在塞纳河上乘船举行开幕式， 而引起了极大的期待。 而当天韩国选手团 不是按照英文名称 Korea， 而是按照法语名称的顺序 在第48位出场。 但是虽然整个策划和表演都很精彩， 但在介绍国家的环节 却发生了难以置信的错误。 在开幕式上， 他们将大韩民国介绍成朝鲜民主主义人民共和国， 甚至在法语介绍中 也发生了同样的错误。 随后第153个入场的北韩选手团 并未被介绍错误， 英语法语都是以北韩介绍了。 整理一下就是， 当天没有观看开幕式影片， 而仅透过音频收听的听众， 可能会误以为这次的巴黎奥运会上 只有北韩两次入场， 而没有韩国选手团参加。 对此韩国文化体育观光部迅速做出反应，紧急要求与国际奥委会主席会谈，并请求外交部以政府名义向法国方面表达强烈抗议。而国际奥委会通过官方韩文社交媒体发表了一条声明，对于开幕式转播中介绍韩国代表团时发生的失误，我们深表歉意。托马斯巴赫国际奥林匹克委员会主席也表示希望透过电话直接向尹策日总统道歉。我们来看一下韩国网友们的反应，应该要向韩国民众公开道歉，而不是只向总统道歉。不要只用韩语发表 一句道歉，英发布正式的道歉声明，以法语和英语同时发布，让全世界的人都能看到。既然在奥运展示种族歧视，真棒啊！这是显示我们国家地位的证据，停止过度包装，正视现实吧。在世界最大规模的活动中，竟然受到这种待遇，这是令人羞愧。法国对我们国家是多么轻视的话，能在正式活动中将我们介绍为北韩，总统对于这样的事件将如何应对，这是令人火冒三丈。这可能是在讽刺现在的尹策月政府与北韩没什么不同吧。 所以，对于韩国在奥运被介绍成北韩，华语圈的大家觉得怎么样呢？